韩国第7届亚洲音乐节这天晚上在首尔举行，来自亚洲6个地区，共12组人气歌手组合登场，场面盛大。韩国舞王舞后阿 Win 和 BoA 在最后一趴登场，劲歌热舞掀起全场高潮。阿 Win 最近忙于拍摄剧集，相信粉丝已经很久没有看到他在舞台上的表演了。之前一直在日本发展的 BoA 今年推出韩文专辑，重返家乡乐坛。而他上一次参加这个音乐节已经是5年前的事情了，所以他除了演唱新歌之外，也有演绎昔日在韩国本土熟悉的歌曲。阿 Win 和 BoA 令现场4万多名歌迷尖叫不已，而台湾的代表凭着偶像剧《恶作剧之吻》打开韩国市场的郑元畅，也很受当地粉丝的欢迎。不只是郑元畅入乡随俗学韩文来哄韩国粉丝，作为马来西亚代表的光良也一样很会做。저는 말레이시아에서 왔습니다. 사랑해요.日本方面就派出人气女子兵团 AKB48 其中16位成员。AKB48 来势汹汹，韩国女子组合当然是不能输了，派出 4Mini 以及成功进军日本的 Kara。韩国男子组合方面就派出劲舞组合 Beast， 还有专唱抒情歌曲的 2AM 出场应战。